也是父老乡亲们都懂啊！我给大伙打个样，比如说他把这个摸到了，放到1里边，咱们就给1个这个；放到2里边，咱们就给2个这个；放到3里边，咱们就给3个；放到4里边，咱们就给4个。真实、公平、公正、有效，男女老少高矮胖瘦一律公平，该给的给，不该给的不给，除非特殊人群。还有家们，如果有人运气好，他把这个摸到了，放到狗屎运里边怎么办？如果放到狗屎运里边，我们先给一个带刺儿的，然后13种娃娃都有，相当于说带刺的是2个，好吗，宝贝们？是2个，好吗，宝贝们？还有家们，我们直播间不需要它全部放进去啊，像我这样放2/3进去，咱们就给。如果只有一半的情况下啊，不好意思，没有不给不算。待会的所有宝贝父老乡亲们，你们说了算，你们说给耗子就给，你们说算耗子就算，你们说不给我就不给，你们说不算我就不算。我的直播间我说了不算，上场的选手说了不算，直播间所有父老乡亲们你们说了算啊！还有家们，如果有人运气好，他能放到全家福怎么办？如果能放到全家福，和咱的好运来和狗屎运是一样的，13种卡片都有。我看看今天有多少人能中咱们的狗屎运，又有多少人能中咱们的3，能中咱们的4，能中咱们的全家福和好运来。待会儿给每一位上场的选手都加油，进来一次不容易，我希望他们每一个人来都能中狗屎运，都能满载而归。我也希望直播间所有的宝贝父老乡亲们能在我直播间开心快乐。废话不多，把开始2个字打在公屏上，我们开始今天的游戏好吗？还有家们啊，到目前为止最牛的一个人，中狗屎运中的最多的一个啊，中了9个，然后中8个的有6个人，昨天有一个哥哥中了7个，没毛病吧？看看今天有没有人能把记录给打破。最牛的一天总共是46个狗屎运，看看今天能不能把记录给打破了，好吗，老铁们？还有父老乡亲们啊，天气变凉了，冬天来了，该加衣服加衣服，别感冒了。我希望你们都是健康快乐的，身体健康比啥都强啊，老铁们，好吗？咱们开始今天的游戏，希望他们都能进，也希望你们开心快乐。还有老铁们，周末来了，祝家人们周末愉快，好吗？开始今天的游戏，看看今天有多少人能中狗屎运啊！来，有请第一位选手闪亮登场，快跑起来！你好，好，哪里人？小美女？双流，双流的，成都来的，做什么工作的？超市，超市里边上班的，一看就铁粉，衣服穿着我卖的，虚骆驼的，没毛病吧？想中几个呀？能中就行。能中就行。双流过来开车开多久啊1个半小时。1个半小时。昨天就捅了成都窝，今天第一个又是成都的，我去兄弟们啊！第一个又是成都双流的，加油！你是第一个中了，后面的选手都有信心，好吗？有信心吗？有。加油啊！来吧，戴耳机戴眼罩，祝你好运啊！开始，耗子好累啊！看看能不能进啊，老铁们！觉得能进的扣1，觉得不能进的扣2。来，出发，祝你好运啊！老铁们，周末了，有没有出去玩啊？没出去玩就看我直播吧。哦吼！白瞎了，第一个就走偏了，白不白瞎？兄弟们，第一个就走偏了啊！完了！耗子，你的衣服是棉袄吗？哎，我的衣服就对，是棉的啊，姐姐。还有50秒，完了，走偏了一点。